人喜歡扮嘢，只想為兩餐做個超人，可以很幼稚。佢最鍾意扮嘢，似在超越，為兩餐乜都願意，自由的身體可能選擇愛的故事，一支香煙便使人雲亦雲，佢最扮嘢。奶香煙卻很有型，只是很深奧。佢最扮嘢，想超越人群，但卻學壞的姿勢，意識形態。佢最想扮嘢，查實不知所謂，明白的明知故犯，像是很傳統，似個笑話。佢最扮嘢，大香煙不知道為何，但卻人雲亦雲，最扮嘢，似個小丑，只想勝利。人雲亦雲，香煙是一個好好的故事，作大佢最扮嘢，開始感到感覺。超級的世俗人，世俗故事，卻愛上自由，需要扮嘢，可能是貪心的意識形態。
人云亦云，卻使人動彈不得。佢最扮嘢，使到人跟從，動彈不得，陷入困境。